地方风也太大了吧，而且也太热了吧！前面现在至少我觉得45度。好，现在就交给你开了。我在这里转一圈，找个地方，就要分小一点，我们就在这里露营嘛。晚上看看星空。本来还要在这边那个看电影，看这个大风估计是幕布都拉不起来，幕布都要被吹走了。我在这条路上开了3、4趟，拍了最好的那一趟，就是太阳没有那么红。他们从前面开下去的，我刚刚看到前面那个地方。我们也可以开到下面去。他们是哪条路？我看看好不好走。这样子的话，就是下面风会小一点。现在就是要找一个风小一点的地方，做晚饭了。前面好像一个飞碟啊，那里面。这样拍真的是太红了，这个太阳打在上面。没滤镜，这是没滤镜，这是我手机的指出。这个地方风也太大了吧，而且也太热了吧！前面现在至少我觉得45度，体感温度很热，很热。这个风吹在我的脸上是热的，刚刚有太阳的是烫的，不知道晚上会不会好一点。好热，真的，你看太阳落下来都这么热。还好很干，不出汗。我们把那个生蚝拿出来吧，晚上烧烤。哇，这一路的灰。前面你来拿一下。学习了，今天这个有进步，每天都在进步一点。你看那都是我开的，刚刚开来开去，一定要把它开得很快，要开出那种尘土飞扬的那种感觉，万马奔腾那种感觉。真的，我都怕它弄到那个床上去了。因为有点漏风的，好像是这里。那不可能，100%密封。你摸的是哪里啊？摸的这里的呀。啊。那上面不是一样吗？那床上其实也得很多灰的，还好吗？不怎么知道它好不好。来吧，把生蚝给拿出来。我人没了，我人不好。耶，这冰箱怎么还是那个的？哎，我感觉这个冰箱声音不对。有点不对。啊，感觉这个压缩机声音不对。这是我们从宁波带来的生蚝，没有了，就这些生蚝，把它烤掉。快点，快起来！晚上在这里看一个星空，感觉很美。不知道晚上会不会有星星啊？但是你看现在晴空万里了，应该是没有问题，没什么乌云。咋了？好大100多斤，风吹的人都站不稳。你的扇贝别被它吹走。我还以为停到这里面会稍微倒一点风呢，一点都没倒。它这个风啊，就是怎么说呢？四面漏风。不来到真的感受不到它这个热，我感觉比泰国、迪拜那种热还要热。这个不是同一个级别的，不是，这个是感觉像是火焰山里面那种热。感觉我旁边有一堆火在烤。一定要多补水啊！这里。哎，我跟你说，热归热，但是感觉一流汗马上就干了。对，它就这种感觉，就是火焰山的感觉。我想起来了，就是一堆火在烤嘛，你眼睛都睁不开，感觉。我为什么戴着口罩？因为我感觉我喉咙里面吃进去1斤土差不多。我现在用人把这个椅子给坐着，不然要吹倒了。我们今天是准备在这里睡觉的，小周现在去拿一点石头，把这个车轮子下面给垫一下。
也是一个不错的体验了。多拿几个大一点的呀。我们没有开到最里面去，最里面也怕有那种落石，这有一点距离的也没关系。拿上来呀！拿呀，拿动你就拿。我看这石头都是有那种有分层的，那是不是这个不用出来，直接点这个就可以了？有可能。加炭包，我无需撕开。冷着了。还好不湿啊，一湿的话我肯定待不下去这个里头。多补水。哎，小心小心，别把自己给烧了。别把自己给烧了。要不还是弄酒精吧，那个酒精放在上面，酒精没那么容易那个灭。赶紧吧，赶紧拿出来，别把房子给烧了。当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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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哎哎！你看我坐在后面，不是你要烧到我身上了。你房子太轻了吧，等下飘到房子里去了。还不会。我把扇贝给处理一下，这个扇贝还挺大个的，就是这种，但是壳是壳，肉是肉的那种。看，超大个，它这个贝柱这么大。用开水把粉丝给泡一下。扇贝都还没有准备好，我看你这个菜你要烧光了，现在火正好。现在天还没完全黑啊，隐隐约约还能看到一些雅丹。晚上的时候可能会有一点吓人，风吹在上面会有声音的。之前我们在哪里露营来着？我们之前在罗伯梁露营的时候也是这样子，就这种雅丹风吹在上面有声音的，晚上感觉像是那种哭泣的声音。今天晚上反正就偷偷的我们一辆车。我这里还没弄好呢，炭都要烧完了。咋整？一定要在这里这么有情调的吃个海鲜。这也算不上海鲜了，只能说是烧烤。这个扇贝感觉还挺大的，但是是不配套的那种。扇贝是扇贝，肉是肉的那种，分离的。晚上吃这些够吗？当然不够。不够，我们再弄点别的，再烤点别的吧。好像冰箱里还有一袋羊肉串的，我要不有羊肉串先烤。你去烤，赶紧的。我在里面闷了一身的汗啊！我出来干爽干爽。炭都没了，快！对啊。我把蒜蓉酱拿出来了。小米辣最好再切一点。哇，已经有香味出来了啊，棒棒的。扇贝，5个前辈4个，我6个前辈3个。我操！这把椅子直接被吹走，前辈。他这个椅子要吹过来，风吹过来，直接砸到我身上的。我靠！我突然担心我这个东西不会被吹掉吧？倒点葱和小米辣。前辈也差不多了，葱再切一点，有没有也没事，你切点葱就好了。我靠！又倒了。咱就是说，这顿饭吃的着实有点我是用这个把它压住的，另一把的这个。不是，是风太大了，椅子不会坏。没有，你看它起风了，感觉已经。看上去还挺好看的呢。有些小米辣被吹走了。咱就说自己做的决定，哭着也要让他吃。我目的
底是想倒这个的，但是我要对着这个。好，差不多得了。我觉得还挺好吃的，应该。因为很香，而且扇贝肉又很大，该有的都有，葱姜蒜，对啊，粉丝，也是一个不错的体验。下次咱老老实实在房车里吃火锅吧。没想到它风这么大，我现在在外面的感觉啊，就跟我现在对着这个炭的那个感觉一样的。对啊，一样热。对。其实你现在蹲在那里啊，你的脸上和你的背上是一样热的。是的，我先尝一个可以吗？可以啊。我靠！我还要把手接住。这边手机倒了，那边椅子吹翻了。太狼狈了，前面我们这一段。真的是风中凌乱了，挺好吃，味道很好。还好它这个炭棚不会被吹倒。压了石头啊，如果不压石头，还真的有可能被吹走的。再不吃要烤干了。反正我饿了吧？今天开了一天的车，半天。哇，这粉丝也太棒了吧！是吧？赶紧吃完，赶紧去吧，别这么狼狈了，好吗？风吹着我的秀发，都没办法好好享受美食。风吹着我的秀发，都没办法好好享受美食。活了33年，我吃饭从来没有这么狼狈过。发现还好吗？挺好的。真的从来没有这么狼狈过，好热啊！又热风又大，人被吹傻。沙子拌扇贝好吃吗？哎呦，你要为你错误的抉择付出代价。好吃是好吃的，但也不是说臭。人生在于体验。除了在这里，你别的地方你还有这个机会吗？这么热的天气给你吃烧烤。但是不得不说，这个伴着沙子的这个扇贝啊，粉丝是真好吃啊！有颗粒感。你看我烤的这个东西好不好？饭店也没烤的这么好，我进来就流汗了。里面很闷，在外面就不会。好吃吗？挺好吃的。我跟你刚刚看了一下，外面40度，不可想象。而且外面我跟你说啊，有一种大海的声音，海浪的声音，还有一种哭声。